大家好，我是超哥。我们那个车，底盘有点异响，就是加油门的时候踩了1/3，它就会作响，听得很难受。去那个售后维修点去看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把它处理掉。这个位置也是非常适合停房车，虽然看的是横着停，但是没有占2个车位，可以说1个车位基本上都没占。因为它是这个斜角，根本就停不了1个车。这样的话，最多也就是占了1个车位。这个龙头那个水放的时候太接近这个边了，水容易过去。加一个转接头看看，容易溅到这外面。刚好啊，非常合适。刚好，试一下，打开水泵，很好，可以调整一下。直的话就太近了，靠边。好，可以。深圳的那个维修售后点好偏僻啊。下去问一下，师傅正在查原因，说什么好像是保温棉松了，什么松？那个放那个你就看错了。哎，好像感觉就是这个东西。这是我手掌拍的声音。我知道，好像听的感觉就是那个地方的传出来的声音。出去试了一下车，应该是比开始好很多了。师傅还在搞，用那个扎带把那个比较松的地方，有可能松的地方就帮我拿扎带扎一下，希望能够彻底解决问题。现在感觉比开始要好很多了，虽然还会有一点点，但都能接受吧。好了一点，原来太响了，现在好很多了，这样都可以接受。搞了一下午，1点钟到他那里，现在快5点钟了。好很多了，现在基本不会响，这样就舒服嘛。老婆想吃糖水，骑上我们的小马驹儿小电动车，带她去吃那个藏在小巷子里面的糖水，生意好火爆，味道也可以，去吃一下。不下来，没问题，带2个人轻轻松松啊，坐稳啊！哇，这还是1档，加1档看感受一下，速度还挺快的。本来说带老婆去吃糖水的，半路经过这边被它的香味
吸引了。本来晚饭本来想随便吃点，喝点糖水，吃点糖水。看他的这个烧鸡不错，试一下。他说摆个台是吧？拿出来了没有了？大田螺，这是什么？黑黑的，这应该是山坑螺。这个山坑螺很好吃，搞个山坑螺吃一下吧。你要不吃整只也可以。我们2个人吃得了吗？吃得了。好，来一只。熟了是吧？对，熟了。啊，本身有味道的吗？有味道了，非常有。哇塞，这么大个火炉，炭炉。哦，那是荔枝树是吧？哦，荔枝树。荔枝木烤鸡、烧鸡，就撕开就可以了。这样。山坑螺来了，怎么这么一点点啊？40块钱，贵是吧？尝一下味道。味道偏啊，刚好是个没肉的。又没肉，怎么回事啊？山坑螺的那个肉很有嚼劲，再这么一点也太贵了吧？40块钱。没那个湖南的那个炒法炒的好吃，没有那个鲜味，调料味太重了。来了，上桌了，尝一下味道。这晚上好像看不太清楚吧？吃个腿子吧，尝一下。我也吃个，你儿子看到了不？馋死了。好烫吧？好烫，好多汁水啊。味道可以。是不是脆皮啊？脆不了？好脆的皮，味道怎么样？很香。这皮很脆，就有点像那个烤乳鸽。还有汁水。那吃个鸡就吃饱了。好吃。晚饭，老婆非要来吃甜品，没办法，这又增肥了。对面还买了肠粉、卤鸡爪，生意很好啊，这么晚了。看着这个糖水店的环境，现在晚上9点钟了吧，还有不少人在修路。这是我们的小毛驴、卤猪、莲子、红枣、香芋、西米是吧？香芋、西米、椰奶啊。这个是清补凉，清补凉是放什么东西啊？绿豆。绿豆、莲子、红枣。5块钱一份。还可以。4块钱一份，这个贵一点，6块。还要吃撑呢。明天开始去健身房啊，抓紧几天时间锻炼一下。就这么个小店，生意这么好。